这要回家了，倒是一个艳阳天呀，蓝天白云。今天赶不回去，800-900公里呢，那就跟着音乐慢慢走吧。好了，就在那儿啊，就在那儿待着，睡觉觉，过下睡觉觉吧。哎呀，朋友们快看，你看，是不是一只这个神奇的大鸟？这是为谁保驾护航吗？哎呀，真漂亮！这是回程，在高茂高速上。早上为了避免瞌睡，一起床脸都没洗，先开一会儿车吧。现在已经走了100多公里了，我看前面的这个山呀，烟雾缭绕，很是漂亮。走高速放客，一会儿到前面服务区停下来休息。早上7点20出发，一起床收拾，还不错，这1个多小时的精神状态还挺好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回家的路上，因为走高速嘛，你又着急干啥？停车了就急了，先不着急，马上啊！哎呀，一上高速就犯困，这不，昨天晚上在服务区休息了一晚上，早上7点20。7点加油，7点20就正常出发，脸都没洗，到现在没洗脸。现在已经开了，中间还过了一个服务区，开了120多公里，准备下去洗漱，吃早餐，一会儿见。